鬼谷子福言篇第三小节，一曰天之，二曰地之，三曰人之，四方上下，左右前后，荧惑之处安在？右主问，君主要把握天地人三才之道，以及四方上下左右前后的情况，要向圣贤之人多加询问，就会没有迷惑不解的地方。以上所讲指君主要善于发问。心为九窍之志，君为五官之长，为善者君与之赏，为非者君与之罚。君因其所以求，因与之则不劳，圣人用之，故能赏之，因之循理，故能长久。右主因，心灵是九窍的统帅，君主是百官的首长。做好事的，君主要给予赏赐；做坏事的，君主就会施加惩罚。君主要根据臣民的是非善恶，或赏或罚，臣子就会效忠君王，君王也不用过度辛劳了。圣人通过这样的方法，把赏赐用在恰当的地方，遵循事物之间的规律，才能使国家长治久安。以上是说要遵循规律。